三 TV 会生活，各位好，这里是有品味、有内涵、有质感的时尚电视杂志《爱上生活》，我是李伟。大家好，我是晶晶，每晚的18:40和你一起翻阅流行。晶晶啊，我们的《爱上生活》开播以来呢，应该说已经陆续有一些大牌的时装登上我们的爱上封面哈。没错。那关于时装的选购，你有什么心得吗？其实呢，我们现在时下说到的这个时装呢，它不仅仅指的是这个大牌的时装，它更加体现到的是这个色彩的搭配。也就是说呢，要通过每一个单品来展示它整体搭配的效果，让我们在不同的场合展示出不同的风格。哇，真的是理解得非常的透彻哈。那可能很多人会觉得时装就是服装，但是呢，其实你知道吗？时装啊，不但可以穿在身上，还可以戴在手上。戴在手上，对，那体现的东西可多。那今天我们要体现到的是哪一款呢？来，先来看 Miss 雅。其实呢，在这样的看到 Swatch 呢，让我还是有一点情结的，因为呢，在念大学的时候呢，我的第一块手表就是 Swatch， 那个时候呢，就觉得它非常的漂亮时尚。说得好啊，其实呢，青春时尚活力也正是 Swatch 闻名于世的原因。那我想考考你，你知道 Swatch 它的意思是什么吗？那 Swatch 呢，是瑞士表的代表，那这个 S 呢，就应该是瑞士的简称了。挺聪明的哈，但是也算答对一半吧，因为它还有一个含义，就是 Second Watch。设计师呢是希望这个 Swatch 手表不但是一个计时器，同时呢也像时装一样，人生可以拥有两块手表。那我相信对于爱美的女士来说呢，两块手表怎么够？我觉得呢，它不应该叫 Second Watch， 它应该叫 Many Watch 才对。Many Many Watch 啊，你还挺有创意的。其实 Swatch 也在全世界拥有很多的设计师，所以凭借他们的灵感呢，也设计出了各式各样的作品。Swatch 作为瑞士名表的典范，是世界名表的青春力量。Swatch 手表以其时髦缤纷的色彩、活泼的设计以及颠覆传统的造型，在青少年和时尚人士中大受欢迎。很多人也许不了解 Swatch 手表隶属的 Swatch 集团旗下拥有 Omega、浪琴、天梭、CK 等众多知名腕表品牌。 Swatch 能够屹立其中，源自他对时尚生活的把握。你可能知道007系列电影中有苏菲玛索扮演的帮女郎艾丽卡金，但是你绝对想不到她会化身为手表。这款与剧中女主角同名的手表设计灵感来自金的一块披肩。这是2008年 Swatch 推出的007反派系列，每一个表款都令人联想到老谋深算的大恶人，尽显神秘与张扬的反派艺术。除了为电影人物量身定做手表以外， Swatch 还根据节日庆典及时推出最新款，比如每年让 Swatch 迷及收藏者引颈期盼的 Swatch 圣诞特别表款，还根据台湾画家吉米的绘画作品走向春天的下午创作的 My Repeat Story 2011兔年生肖腕表款。当季热卖的是2011年春夏经典原创炫彩系列，亮丽粉、宝蓝色、绿松蓝、柠檬绿、南瓜橙，这个夏天你要什么颜色呢？你看啊，这个 Swatch 还可以从007当中获取灵感，为这么多的角色设计手表。这也就是 Swatch 的过人之处，它的设计师呢很善于从生活的点点滴滴去发掘设计的灵感。没错，说到这个创意呢， Swatch 呢是引领设计的这个潮流了，但是呢它在质量上同样也是精益求精的。那么接下来的时间呢，我们就通过一个 VCR 继续来了解它。1985年 Swatch 集团的制表工匠缔造了新的超薄表记录，更发明了全新的制表工艺，使用塑料材质制作出更节省成本的腕表。但要使用塑料材质有个前提，那就是先得生产出容易上链和设置的机芯。经过无数次改进， Swatch 集团的制表工匠使用51个零部件，代替了通常构成腕表的至少91个零部件，最终使塑料表成为可能。化繁为简，这是对制表工艺一次大胆却异常成功的颠覆。
Done, done me, and you bet I felt it. I tried to beat you, but you're so hot that I melted. I fell right through the cracks, and now I'm trying to get back. Before the cool done run out, I'll be giving it my bestest, and nothing's gonna stop me but divine intervention. I reckon it's again my turn to win some or learn some. I won't.我们的节目做到现在呢，也向观众介绍到了很多的品牌。我发现呢，在每一个成功的品牌的背后呢，都有着精湛的工艺和令人肃然起敬的执着。而且我发现，要把一个产品做到极致哈，就要不断的通过这个产品去传达设计者或者是品牌拥有者的一个理念。嗯，那么 Swatch 它要传达给世人的就是要珍惜青春，不要浪费时间。那么接下来的时间，我们就赶紧来进入今天的自然试车吧。